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木工忍者。在上一集的节目当中，我跟各位介绍了如何选购一台适合自己的圆锯机。今天我要来为各位说明如何使用圆锯机。大家看到我身旁有好几台的圆锯机，那这一台是2HP 轻型的圆锯机，它算是我工坊的第一台圆锯机，跟着我最久，然后是跟我感情最好的一台圆锯机。那在搬运的过程中，这个把手被我弄丢了，所以我自己车了一个木头把它锁回去。那在旁边这一台是3HP 220伏单向，然后是目前工坊在使用中最常用到的3码圆锯机。在我的右手边这一台采用220伏3向电力，然后它是5HP 的重型圆锯机。这个圆锯机呢，如果在个人使用上稍显耗电，如果你是专业的工厂，常常切又厚又硬的材料，用它是非常趁手，因为马力非常的足够。那我们来为各位说明一下，我们在重开的时候一定会使用到的，称之为俾斯麦导板。那像2HP 的这一支俾斯麦导板呢，它是铝质，它比较轻一点。那这一支呢，3HP 俾斯麦导板，你会看到它是一个梯形的结构，然后它在前方跟上方这边都会有内六角螺丝，然后它可以调整的是内侧的这个塑胶垫片，左右这2个内六角螺丝往下挤压的时候，它就会往上倾斜，然后或者往右边倾斜。那前方这2个，它可以让导板往左往右。可以去微调，不会像我现在摆动的幅度这么大。那如果你想调整俾斯麦导板的时候呢，可以用这个内六角螺丝来调整。那像这个重型的圆锯机呢，它采用的这种俾斯麦导板就非常的厚重，但是推起来非常的稳定。说到俾斯麦导板，我们就要来说一个小故事。俾斯麦先生呢，他是一个橱柜公司里面的木工，然后呢，他在从事木工这个过程当中，他必须不断的切割大大小小、宽宽窄窄的板料，他一直去思考如何提高自己的效率，所以设计出了俾斯麦导板。那这个设计让他的效率大大的提高80%。然后在他从业的过程当中，他觉得说，这样做起来还不是很顺手，所以又改良了第2个版本。后来他决定出来创业了，就把这个俾斯麦导板拿出来提供给所有的木工。那当然，后来这个俾斯麦导板被 Delta 公司看上了，他决定说，在他们所有的高阶圆锯机的机种里面呢，配附这一个导板。然后后来这个俾斯麦导板呢，变成所有圆锯机的标准配备。当然，俾斯麦公司不是仅止于此。后来这位俾斯麦先生认为他想要去解决，在操作圆锯机上面应该要更安全、更好的操作体验，所以他就去设计了防弹的护具，那包括披缝片。当然，只要是圆锯机相关的一些配件，他们都去研发。所以这就是俾斯麦导板的由来。那等一下在操作说明当中，我们都会一一来跟你介绍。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，请记得帮我们订阅，然后帮我按个赞，给我支持与鼓励，好分享给你的好朋友。接着我就来为各位示范如何使用圆锯机。圆锯机的重开，在锯片的前方，你要保留出木料跟它一样长的范围。那当然，你把它重开切过去，切成2半，整个把它推过去之后，推到对面，你看它也会占用到相对应的空间，所以你在锯切一个160公分的木料，在锯片的前缘，从最前端开始
它就必须拥有160公分的空间，后方也要有160公分的空间。左脚放在开关的正后方，然后避开我们俾斯麦导板跟锯片中间这个范围，避免如果木料弹射的时候从这里往回弹，会打到你的腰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要避开。再来，把左手的木棒跟右手的推把都准备好，放置在准备等一下要切割动作的时候要取用的位置。圆锯机的前方，我们有延伸台面，那你要把它准备好，不然木料一推过去，整个会往下掉，然后木料会翘起来。然后在安全护具的方面，如果你的切割不是很厚的材料，你可以安放披缝片。然后在开始操作之前呢，我们要先调整锯片的高度，只要比木料高一点点就好，设定出我们需要的宽度。在开始推送的动作当中，木料第一阶段左手是往右侧，把它靠向俾斯麦导板往前推。那手呢，只要进到台面，我们就往后退，慢慢的把木料往前推。那你可以看到右方后面的手是托住的，不要用压的，压的会翘起来。那这时候我们来到台面上的部分，右手的推把就去拿起来，记得要放在锯片跟俾斯麦导板的正中间，然后往前推。这时候左手空出来的时候，可以去拿木棒准备，然后再来是拿到锯缝当中，继续维持木料的平行前进，一直到木料通过锯片之后，完全要超出锯片的范围，然后左脚顶上去，把我们的机器做一个关机的动作。圆锯机是大型的电动工具，它可以透过电源开关来启动或者关闭。可是当我们在操作圆锯机的过程中，双手都在台面上，还要低头去关电源，是非常麻烦的一件事情。所以我们会训练操作者利用脚来关闭圆锯机的电源。那圆锯机在操作的时候，它有安全开关，先打开解锁之后，再来启动电源。启动完成之后，我们开始操作，将木料推送过去之后，身体重心往前，顺便利用脚把我们的电源关闭。这样子在操作结束的过程中，就可以顺便把机器关掉。但重点是口袋里呢，如果有手机，一定要先拿走，那或者有钥匙压在这个口袋里，会非常的疼痛，所以要先注意口袋里有没有东西，然后再来执行这个动作。我们要确定导板跟锯片之间的距离，齿呢不要平贴在台面上，后方让它斜斜的翘起，然后注意让我们的脚齿可以量出衣板跟锯片之间的距离。那锯片中间这个切割范围是我们要的，假设我们要切15公分，那我们就必须把衣板调到15公分。那锯片的外侧呢，那就不对了，因为那个地方会增加锯路。扣掉那个锯路之后，本来你想锯15公分，就变成14.7。锯片的厚度大概在2.5到3 mm 之间，看你买锯片的材质还有品牌，可能多少有一点点误差。那我们现在把锯片要调到我们的距离的时候，你使用俾斯麦导板往中间靠近的过程中，假设你要调到19公分的话，你留在19.1跟2的时候。把俾斯麦导板的后方先压一半，让它的间隙缩小，它会往回微弹。
这个距离通常在1米米左右。熟练的话呢，很快就可以调整好；否则的话，你会一直花时间在这里调整。然后再来呢，轻敲俾斯麦导板下半截1/3的范围，轻轻的去敲它。在间隙比较小的状况下，你在推的时候要特别小心。那如果没有问题了，再把它夹紧。那这样你的俾斯麦导板呢，中间的范围就是我们需要的19公分。那19公分确定好了之后，锯片的高度也调整好了，我们就可以准备利用木料来切割。然后切割之前，首先要注意的第一件事情是推把要把它部署好。人的站位，锯片跟俾斯麦导板之间的这个范围，有可能反弹的时候呢，我们要避开，所以我们的站位是在锯片的左侧。首先，我们要来介绍一下如何纵开。所谓纵开什么意思？树木呢是从土地里面往天空长，它是一个维管束的状态，基本上像一大把的吸管。那木纤维这些维管束往上长，我们就称之为纵。如果呢横向的要去切割它，叫横断。所以我们要来纵开的时候，锯片跟维管束是平行的。那我们会使用俾斯麦导板来做一个纵向的切割。我们第一次的示范呢，是为了让各位熟悉如何换推把，所以我们不上电，然后也不让锯片出来。先将俾斯麦导板整个放到我们想要的位置，在送木料之前，它是会往下掉的，所以后方的手是拖住它，将木料平贴在台面上，平整的往前推。橘红色的范围是手的禁区，所以我们会利用推把。那在木料推送的过程中，不要急，平稳的往前推送，一定要紧靠着衣板。如果说俾斯麦导板跟木料之间产生间隙，完蛋了，这个可能会发生危险。所以我们在练习的过程中，要让木料跟导板完全的紧贴，慢慢的往前推送。在推送的过程中，手是拖住木板的，不要让它往下掉。推到木料已经上到台面了，我们可以用左手推把压住它。中间这个是锯片的范围，不要让推把去顶到它。这一支小木棒先压在这里，再往前推。推完之后，我们把右手的推把拿过来，切记要放在锯片跟导板的中间，不要让它失衡，而且稳定的往前。往前之后，前方有锯路，锯开的范围。插在这个地方，用45度角勾住它，然后再往后退，一步一步的往前，好，然后最后你要记得让推把完全推开锯片的范围，然后离开之后呢，用脚关机，这样子完成我们锯切的动作。俾斯麦先生透过他的木工技术，开发出了俾斯麦导板，然后解决他工作上效率的问题。在影片当中，我们介绍各位如何使用俾斯麦导板来纵开木料，还有推把的使用。大家一定要多多练习，熟悉推把的操作技巧。在下一集的影片当中，我们要来介绍如何用圆锯机来横断木料。如果还有问题的朋友，可以在下方帮我们留言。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，请记得帮我们订阅，还有分享给你的好朋友，帮我按个赞，给我支持与鼓励。谢谢你的收看。